经济部教育局为了要解决全国塑料废弃物处理设施不足的问题，规划要起增订焚化炉。当地民众认为，江滨地区的焚化炉已经起价收窄，而且佫违法动工。今日就当面向新就任的环境部长施富成来陈情，要求撤案。 环境部的官员含入卫车队一到为群众大声喊口号，表达诉求。看到环境部长施富成，村民佫较激动，随跪落来。请救救我们彰化县民！我们不用问，请举例，有起立，谢谢。请救救我们彰化县民！中华沿海民众含有是渔民，在探到立法院维权委员会会同环境部去到防疫焚化炉视察机会，强烈表达诉求，成为因不满彰化鹿港的江滨工业区，被设一座新的增订事业废弃物焚化炉。白中河，个燃料轻，加沙已经沿海地区居民已经肺腺癌已经有够严重啊！彰滨工业区目前如果封闭起来是8支烟囱了，就不应该再来这个烧这个工业废弃物，又不是烧我们彰化县的。 经济部工业局规划要伫咧鹿港江滨工业区起资源化处理中心，解决事业废弃物处理设施不足的问题。不过，环保团体和当地居民反弹，认为彰化地区已经有9座焚化炉，其中江滨就6座，要到5成处理外县市的事业废弃物，这密度实在上过悬。而且厂商无摕到建造，说伫咧今年3月违法动工，居民是无度接受。这个年底它就要运转了，现况就已经有这么糟糕了，如果再这样运转的话， 那后面还要几座焚化炉，真的再商转的话，我想彰化真的很惨。彰化乡亲的声音我们会来聆听，那同时也会带回去跟部里、跟行政部门大家共同来研究。施富成表示，会和地方进行沟通，希望达成共识再来做。不过，环保团体要求年底就要商转的防疫焚化炉，必须要加强地方监督机制，若无就要停工，政府也要撤案，若无会抗争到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